What does the real Xinjiang look like? People of all ethnic groups living here are best positioned to answer this question. 烤肉好喽！大家好，我叫艾尔克，我是前茅县阎王沙人。这家烤肉店是14年我爸爸兄弟接过来开的。我们家烤肉店的生意红火了，日子越来越更好了。宝贝们吃饭喽！吃喽！我每天在老婆孩子在一起生活，我开了这家烤肉店，我现在生活很满意。大家好，我是热丁乌普尔，我开贩毒车已经3年了，现在年收入比以前打零工的时候翻了3番。明年我妻子想考驾照，方便以后接送孩子上下学。我打算踏踏实实开大车，好好工作，每天开开心心出门去，平平安安回家来。我叫马兹亚尼亚兹，从事幼儿教师12年了，现在是小一班老师。简单、快乐、健康的成长就可以了。